一只名贵的种羊。这就是拍电影的那只羊。三伙偷羊的盗贼。抓抓贼呀！抓小偷了！迷失。儿子雇咱偷亲娘的羊。悔悟。你要是把我逼急了，我现在就报警，你信不信？啊！乡村法制剧场即将播出。疯狂的种羊，乡村法制剧场，每周五晚6:05，上演扣人心弦的法治故事。持续关注三农与法，解读法律，解剖人生。关注农民与法，这里是乡村法治剧场。大家好，我是案例讲述人王鑫。今天我们讲述一件发生在乡镇的偷羊案。羊大妈呢，有一只种羊，是明星羊。这只羊啊，上过电视，拍过电影。可正当羊大妈满心欢喜的时候，有些人却红了眼。这是突如其来的意外，还是蓄谋已久的阴谋呢？这就是拍电影的那只羊。对啊。哎，你看啊，您看，跟报纸上这个照片跟咱羊一模一样。哎呀，这还真是这只羊。对啊，那大明星拽着满山跑的就是这只羊吧？就这只羊。后面跟的两只小羊也是吧？是啊。哎呀，哎呦啊，大姐，你把这么大明星你就拴这儿啊？那你说我拴哪儿啊？不是，老板，你这样，你把这羊给我估个价。这么说吧，嗯，这羊如果在你们手里，那就是只普通的羊；但要是在我手里，我一宣传一炒作，那就不是一般的羊了。我的大酒楼你知道吧？啊，我回去以后我就做菜，嗯，我就把这羊头咔剁下来，我做一盘羊头肉。你猜这盘肉得多少钱？那就100多块钱。100多块钱？嗯，大姐，你猜得多少钱？我跟你说，就这盘肉没有8000块钱你都吃不着一口。8000块钱？别一惊一乍的，吓死我了。你看，我跟你说，就这俩小羊羔，我把这杀了，皮给它剥了以后做一盘蒸羊羔，嗯，就这一盘蒸羊羔你猜得多少钱？嗯，至少得上万。这么贵呀？那你以为呢？哎，老板，你看这样，咱们尽快赶快把这合同签了，行不行？行，合同签了行。哎，然后我把这个羊牵走以后，付定金付了，尾款付，最后打给你。那都没问题，你能做主、啊？我能做主。哎，你现在就滚蛋！你敢动我的羊，我跟你玩命！你赶紧给我走！不是都说好的事儿吗？刚才不都？哎，别跟我走！不是，别跟我走！哎，走！就你跟人好好去。那我能做主不？我能做主。留个电话啊！你再给我两天时间。哎，好好。你妈，你干什么？你这是？不要管我干妈，我不是你妈。哥，我也说你两句。你说你干啥呀？还找个人到家里来，在这牵羊走？你不知道妈跟这个羊的感情有多深呐？平常比咱俩多好。大虎，人刚才老板不说了吗？这个羊放在咱家里边，那就是委屈了啊！妈，这要是把它卖出去，那能卖好几万呢。我不也是为咱家想吗？再说了。那妈不是跟你过吗？那这羊我牵走能咋的？就这么定啊！妈跟你过，羊我拿走。哎，哥，住手！住手！你大龙，你是不是人呢？你啊，你说我哥怎么能说这话呢？你就活驴啊你！你给我闭嘴！你哥是活驴，那你是什么？这没你说话的权利。大龙，你说你啊，你找的叫什么人啊？要把羊头砍下来。把羊崽杀了蒸羊羔，这也太狠了吧！我警告你，你要是敢动我这羊，我就不认你这个儿子。想杀羊，你先杀你妈。买卖买卖，就知道谈大买卖，成天跟你那些这个哥那个哥的在一块混，瞧这日子过的，越过越穷，越穷越吹。说你吹你还真吹了，牛大山，你以后还是少和你那些社会上的狗肉朋友来往。是啥狗肉？这是鸡肉啊。
这要是往上面撒点辣椒面儿，啊，不是药，药呢？这快，撒点这个药，妥妥的，拿上。走。说话呀你，哑巴？我只有傻子才嫁给你。你还真有点傻。哎，你找打是不？行了行了。来电话了。哎，高哥，我这不等你电话呢吗？不整啥玩意儿？不整羊？那羊能值几个钱儿啊？种羊啊，上万的，5-5开啊？不，5-5开谁五啊？哎，不是高哥，我不是那意思，是咱俩谁五都一样，是不是？这样。这户我接了，你瞧好吧啊，行，那我挂了啊。来活了。来活了。我刚才听到大活。大活。上万的。上万的。来，喝水吧。我整这套我都懂，不糖豆豆，你是啥人你不知道吗？你就是那种。嫌贫爱富，对，你就是那种嫌贫爱富的人。哎，狗哥，这鸡腿都扔进去，咋一点动静都没有啊？我说你傻吧，都是夸你。你想那么香的鸡腿，它扔里边肯定正在吃着呢，哪有功夫叫？哦，狗哥说的对。还有咱们这是特效药，它吃一口就晕了。哎，你现在就可以进去报告了，去吧，去吧。好嘞。哎呀，哎呀，完了。那今天的狗怎么叫的就不停呢？哎呀，药怎么还是假的呢？三兰啊。你自个儿努力吧。哎呀！给我看看是不是吃耗子药了？好，赶紧去。你们这回把我坑惨了！你不说狗吃了鸡腿，它就晕倒了吗？怎么这？我也不知道那狗那么强战斗力。没事没事，一会儿哥带你去打针去。来，我看。哎呀，流血了啊！哎呀，我就觉着出来忘拿耳勺，手指忘了。哎呀，疼死我！这么的，你拿这个先凑合凑合啊。不是狗狗真能使吗？让你擦你就擦，来，止止血，看。哎，狗狗你快看，你看，知道我不认字儿，你还让我看？不对，天价羊现身我市，我是羊村一直参与电影拍摄的羊。备受追捧，有人出资高达3万，被主人当面拒绝。不用念了。以后咱们狼狗组合来钱袋有了。狗哥，啥意思？想转行啊？可以这么说，以前咱们是偷鸡摸狗，现在咱们要顺手牵羊。我这不叫偷，我这叫拿，知道不？知道。只有没本事的人才叫偷呢。家里有人吗？你们，我不是人啊！不是，大妈，我不是这意思。你俩找谁呀？啊，我介绍一下啊，我姓牛，我是牛大夫，他姓唐，唐护士。哈哈，我们家也没人有病啊。
你们俩是不是找错了？没找错，大妈呀，我不是给您来看病的。那给谁看病啊？那给羊看病啊？啊，对，就是给你家羊来看病的。我们家羊这几天不爱吃食儿，你咋知道的？大妈呀，他呀是我们镇最能吹的兽医。啊？不，他是什么意思呢？他是说我呀，我是镇上最受吹捧的兽医。对对对，我看你不像兽医，你呢更不像什么护士。傻小子，大妈跟你开玩笑呢。大妈，我就知道你跟我开玩笑呢。给我们家羊看病，我求之不得呢。来，过来吧。啊，大妈，咱抓紧时间啊。耶，大虎啊，来了。说事儿。不是啥说事儿，哥，应该说事儿是你啊。啊，你这个当龙的，就是比我这个当虎的胆子大是吧？你居然敢带人到咱家去估咱妈这头羊的价格？啊？怎么了？啥怎么了？咋的呀，哥？你还真打这头羊的主意啊？小伙子，你听来听去，我们家羊什么病啊？大妈，您回避一下啊，回避。回避干嘛？这个人多，羊怕惊着。啊？大妈，您回去吧，啊，放心吧，啊。啊。你给大妈拖住。好嘞。住手！还想把我们家羊牵走啊？你大妈，大妈，他呀是在给这羊理疗呢。理疗了？拉倒去吧，做什么理疗？还化疗呢？哦，大妈，化疗我觉得暂时没有必要。但是我跟您说啊，这个羊啊，真的病得很重啊。你看啊，这骨头弯了有没有？你看，这都打结了。你再看后边，你看屁股都肿了啊。这样，我告诉你，他得了什么病啊？颈椎病嘛，哎呀，行了，你别忽悠大妈了。那颈椎病不是人得的病吗？这个人能得这病，动物也能得呀，对吧？今天呢，我就是简单给他做个按摩，给他缓解一下。打明天啊，你就去镇上，啊，连续几天给开几副方子，就回来给他吃，就能好，好不好？你俩又找谁呀？啊？啊，我们两个是保险公司的顾问。他俩不是卖保险的。你看就不像。啊，对对对。你要干嘛呀？找您呢。找我干嘛？不干嘛呀？不干嘛是干嘛呀？不是，是这样，我们保险公司最近推出了一个新的险种，就是牲口意外生病险。我听说你们家出了一个明星羊，过来看看。啊，对，我们过来踩踩点儿。啊？不是，是做个试点。哦，我做试点。你看您家这羊都明星羊了，当然得从您家开始。身份这么尊贵，怎么也得保一份。不是你什么意思啊？什么我什么意思啊，哥？你能不能不在这装无辜了？我告诉你哥，就是因为你带人到家里看羊这个事儿，妈都不打算认你了。我告诉你，妈现在心情非常的不好，都好几天不吃食了。啥？不是，好几天不吃饭了。不是，咱妈不吃饭，那不吃饭怎么能行呢？身体受不了啊。咱妈现在身体还行。不是还行是什么个意思啊？还行，就是还行。还行到底是行不行？还行行行行行行。老婆，看一下这样啊，你干啥去哥？我看看咱妈，咱妈心情，哎呀，你挺好的。哎呀，我知道了，行，我去看。你回家就没必要了。哎呀，哥，哥，我们家今天还真是热闹啊！不就是这羊这几天不怎么吃食了吗？这咋还都找上门来了？大妈，大妈，你看这保险都找上门来了。哎，你看，
这帅气的小伙，这一看就是卖保险的呀。哎，你制服咋没穿呢？这保单带没？过奖，过奖。哎，这村里边要多几个你这样的大夫，就不用我们保险公司。你真会夸人啊你！哎呀，这衣服真白呀，这道具貂还没摘呢。啊？大妈，今天没啥事儿，那我就先走了。咋了？哎，我送你，送你啊。不是，我的意思说，那马家寨有头牛啊，等着我接生呢啊。今天就这样啊，好好生啊。大妈，那个保险得买呀，不买不保险呐。看到没？看到没？有多少店里的羊啊？啊？同行是冤家呀，大山，咱可得抓紧啊！当断不断，小心他人趁乱呀！行了，用你告诉我呀？我没看见呢，咋的？不，一切都在我掌握之中。你们俩还站着干嘛？怎么着？饿了？我进去给你们俩做点饭。哎，好嘞，大妈。不用了，大妈，您先忙着，忙着。身体不舒服啊？没有啊，妈啥事没有，挺好的。不是，那大虎你不是说？哎，我那不是口误吗？我说这羊这两天心情不太好，不太进食了。对，这羊啊这两天不怎么爱吃食儿，妈没事儿。对，大虎啊，今天来了两拨人，一会儿说卖保险，一会儿又要给我们家羊看病，刚走。哦，哎，妈。行，那您这身体没事，我就放心了。我超市那边还有事儿呢，这样，我礼拜天把大孙子带回来。哎呀，太好了，我大孙子要来了。哎呀，我这好久没看到大孙子，哎呀，想死我了。大龙啊，今天在这吃饭啊，妈进屋给你做饭去啊。是一个拥有钢铁意志般的男人，是不是？啊，你是不是最棒的？是啊。你是不是最优秀的？我是啊。那是不是该你去呢？对啊，奔跑吧，灿烂。好啊。哎呀，你自己说的挺激动。哎呀，谁？哎呀妈呀，又被狗撵了。谁呀、啊？哎，这不牛兽医吗？这不保险哥吗？那谁呀、啊？动手动脚，不咋的，你也来偷羊啊？不玩意啊！我跟你说，这羊是我的，你可别打岔主意。少废话，完事儿我先来后到吧。先什么来后到啊？谁先来的不知道吗？不管谁先来的啊，这个羊我们盯了好长时间了，必须是我们的。我们还盯了好长时间呢。你想咋的？你怎么的？想动手了？快点！你别动脑子！你别动脑子！你别怎么的？
金瑶是我的，你今天拿不走。你怎么这么犟呢？就算先来后到，那也是我们先发现的。不，你周几来的？你周几来的？我周二来的。那我们就周一来的。哎，所以说这个问题就不能想了。我周一来，周一来怎么的？我这条是我的，我的。事儿真逗，亲儿子过咱偷亲娘子羊。你少说两句吧，那叫拿人钱财替人偷羊。是养殖场的梁总吗？对，是我。我决定把我们家羊卖给你们了。啊，价格不是问题，我只有一个要求，你们对羊好一点，别饿着他们。儿子，爸爸现在正往奶奶家走呢。那咱们就这么说定了啊，这礼拜天你自己放了学就主动去奶奶家，好不好？爸爸告诉你啊，如果你要是能主动去看你奶奶，你奶奶指不定多高兴呢。哎，好，爸，好儿子，好。哎，大臭儿子。妈，您还真打算把这个羊卖了？您平常对这个羊何必对我和我哥都亲呢？要不这样吧，趁他们车没来的时候，咱这羊不卖了，行不？
我们这羊不卖了。啊？为啥呀？喂，妈，要不然咱俩到村口迎迎他们，他们车快进村了。家里有人吗？家里有啊，我们是卖保险的，保险公司的，有人吗？有没有人？应该是没人，去，你去确定一下。在这呢，什么队形？没队形啊，家里没人。哎，不是，哎，古哥，家里没人。简单就到手了啊！是，就把它解掉，听懂吗？谷哥，我跟你说，我刚刚进屋里，发现里面有好多好东西呢。什么？是，顺便拿点吧。走啊！东西挺好，这给我一下呗。我跟你说，东西个大才值钱，你都拿那么多个大的了，你这羊呢？我不知道。我给你羊呢，你给我。哎，你俩干啥呢？乡村法制剧场正在播出。疯狂的种羊。你俩干啥呢？你们俩是干啥的？保险公司的。保险公司？我看你们是搬家公司的吧？你不跑！哎，抓贼呀！抓歹徒了！快跑！抓歹人了！快跑！抓歹人！好，赶紧搬家！快走！大班长，都给我出去！起来点！景阳同志，我说，我全说，是谷歌让我偷你东西。谷歌是谁？说全名。贾二狗啊，他呢一直鼓励我，我们偷过鸭，偷过鸡，还偷过饮水机，偷过狗，偷过鹅，还偷了一个电饭锅。说重点，我问你羊在哪儿呢？羊啊，羊我不知道啊。羊我不知道在哪儿啊。不知道，
你去人家里头偷东西，被人逮个现行，你说你不知道？扛，你再死扛下去，谁也帮不了你。哎，别的，我是不知道羊在哪儿，但是我感觉吧，他应该在牛大山那儿。牛大山是谁？他上我一个合作伙伴。合作伙伴？啊，我们有过短暂的合作。说说吧，到底怎么回事？哎，大妈，我听说你们家不是俩儿子吗？今天老二没来。哦，我们家老二今天进城里了，办点事儿。啊，那行，那您慢走，那个一会儿我们家安排民警过去。啊，好，啊，您添麻烦了。没有，谢谢啊。好，那慢走啊，您放心，我们会尽快查清楚的。妈，大姨妈，你别上火了啊！您别着急了啊，警察不是说了吗？他们已经就立案了。你看，咱们呢还是身体要紧，是不是？我给您做了点面，您多少吃一点吧，行吗？妈。咱家羊丢了？什么丢了？让人偷了。哎呀，我刚在柱子家眯瞪一会儿，你说怎么就这么巧，这羊就丢了呢？我着急忙慌跑回来的。妈，你说话呀，你别憋着。贾二狗和胡三郎已经被警察抓了，你们赶紧转移。什么？那我们怎么办啊？到我们见面的老地方，我在那儿等你们。好，我们马上过去。来，大妈，喝口水。哎，大妈，您放心，犯罪嫌疑人的线索啊，我们已经基本上掌握了，我们绝对不会放过任何一个坏人。王队长啊，今天我来就是想跟您说，我们家羊找到了。啊，找着了？哎，你说这真不愧为是明星羊，还认识家门。今天早上我睡得迷迷糊糊的，我就听我们家门口好像有什么东西在叫，我就急忙起来穿上衣服开门，一看，你猜怎么着？我们家羊站在那院里，领俩小羊崽，好像是饿了，跟我要草吃似的。哎，你说他自己回来了。哎呀，你说我不是高兴啊。大妈，您不会是有什么难处吧？没有，王队长，真的没有。那行，羊找着了就是好事嘛。你也别太着急，回去啊，好好休息休息，养养身子。哎，
那王队长，您先忙，那我就不打扰您了。那行，那大妈您慢走。哎，好，谢谢啊。哎，路上别着急，走慢点哈。那不送啊。谢谢啊。咋回事啊？这事让警察知道了。啊，警察知道了，那咱们赶紧把羊卖了，赶紧跑吧。对呀，卖了跑吧。二山，这买卖我不打算做了。不，你说什么？这羊是我妈最喜欢的，这羊我不打算卖了，行吗，大山？不，高哥，你啥意思？我给你捋捋啊。当初让我偷羊的是你，不，现在反悔的也是你，不，你把我当成什么人了？看着我们两口子好欺负是吗？这样，王哥，你给我5万块钱，这事儿咱就了了，好不好？大山，嗯，长出息了，啊？你跟你老婆长这么大，见过5万块钱吗？我告诉你，大山。你要是把我逼急了，我现在就报警，你信不信？报警啊！不告诉我，那你现在就去报去呗，啊！但你别忘了，我们可是拴在一根身上的臭虫，谁也跑不了。啊，报去！喂，警察同志您好，啊，我自首，对，我还有个情况向您反映一下，我知道嫌疑人牛大山他们在哪儿。着急上火了，这样，我给你做点吃的去啊。大龙，哎，我怎么听我们家羊在叫啊？
能！我爸妈要你父母的财产。好。妈，儿子不孝，儿子混蛋，我不应该偷这个羊。妈，我错了。起来，回来就好。回来妈就高兴。来，回家。妈，哥，你先把妈扶回屋里去。哎呀，行了，胡子，咱们也不能因为这些事儿就不回家了。走，是，来，走，回家。不，妈，我还有事儿没办呢。饺子，等你回来吃团圆饭。盗羊案最终被识破，杨大妈的羊终于能够悠闲地吃着草了。那么案例当中涉及到哪些法律问题，我们来听听专家的分析。这是一起典型的盗窃案件，案例中有两个团伙实施了偷羊行为，一伙为高虎牛大山夫妇，一伙为假二狗胡三郎二人。两个团伙以假扮欺骗等手段盗取杨大妈的羊，其行为涉嫌构成我国刑法第264条的盗窃罪。不过两个团伙实施了不同的行为，也造成了不同的后果，对此我们需要区别对待。高虎牛大山夫妇实施盗窃行为，并成功盗取了羊，但其后高虎因为不忍自己母亲伤心，主动投案自首，向公安机关揭发牛大山夫妇，并归还了羊。根据最高人民法院关于审理盗窃案件具体应用法律的若干问题的解释，盗窃自家财物或者近亲属财物的，一般可以不按犯罪处理，对确有追究刑事必要的，在处理时也应与社会上其他作案情形有所区别。在本案中，高虎盗窃自家财物并且及时悔过，可以不按照犯罪处理。再来说说假二狗和胡三郎，两人多次盗窃家畜，并以此换取钱财，如果达到法定数额，该行为就构成刑法第264条的盗窃罪。在实施偷羊的过程中，因为贪图杨大妈家的财物，其行为又发展为入室盗窃。根据我国刑法的相关规定，入室盗窃属于特殊的盗窃活动，应当处以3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者管制、并处或单处罚金。这些人偷走的不仅仅是羊，更是心，是杨大妈的真心和自己的良心。法律保护真心，而亲情召唤良心。为了得到这只羊，犯罪分子们可谓是煞费苦心呢。两伙偷羊贼要为自身的违法行为接受法律的惩罚。那么在本案当中，我们不禁为杨大妈感到心疼和惋惜。杨大妈不仅无辜地受到了失去羊的惊吓，还差点失去了最珍贵的母子情。小儿子高虎窃取自己母亲的财物，不仅是涉嫌违法，而且是不孝的行为。好在最后呢，高虎的良善战胜了他内心的欲望，使他在法律面前认清了自我，主动地承认了自己的错误。其实呢，父母对宠物的感情倾注，
体现了他们希望关注、渴望陪伴的心。那么，作为子女，我们的一个拥抱、一声爸妈，才是老人幸福的源泉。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如果您想了解节目更多的内容，请登录我们的官方网站农视网、农视网官方微博、微信、移动客户端以及央视网查询浏览。解读法律，解剖人生，我是王鑫，下期节目再见。10月16号晚6:05，乡村法治剧场。一群朴实正直的农民工，全是地标钢筋，刚检测完的，什么不能用。一个淳朴坚定的信念，返工地标钢筋要是用到工程上会出大问题的。状告开发商，一次说好用地标钢筋，揭发工程黑幕，把它开了，用人命换来的钱你能擦拭得了吗？敬请关注10月16号晚6:05乡村法治剧场。不服是吗？工程有问题不能通过。工头告状，一次说好用地标钢筋，揭发工程黑幕，把它开了，用人命换来的钱你能擦拭得了吗？敬请关注10月16号晚6:05乡村法治剧场。不服服是吗？工程有问题不能通过。工头告状。